陈世美，过来。哦，让我教你写成吧。啊，横折钩。写错了。哦，我们重新写一遍吧。哦，横折钩树。横竖横折横。是这样写吧？嗯。5日3省吾身5日3省吾身，为人谋而不忠乎？为人谋而不忠乎？与朋交而不信乎？与朋交而不信乎？传不习乎？传不习乎？为人谋而不忠乎？为人谋而不忠乎？与朋交而不信乎？与朋交而不信乎？传不习乎？传不习乎？先父常说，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。香莲的夫婿就是由一个贫穷的放羊孩子变成一个读书人。你说那陈世美接手了令尊的私塾，又怎会进京赶考，转向仕途呢？他一向想金榜题名光宗耀祖，为了让他达成心愿，于是就关闭了私塾，让他在家专心苦读。且慢，私塾教书虽所得有限，却可维持一家温饱。何况他上有高堂，下有儿女，关闭了私塾，一家人的生活用度又由何而来？回包大人，香莲的夫婿乃是农家，只是公婆年老体弱，无力耕田，所以荒废了田地。关闭私塾之后，香莲重新开垦荒地，种植粮食，一家人倒还可以温饱。你一个妇道人家，从未下田耕作，那些农务你担得下来吗？不能担也得担，只要能够完成他的心愿，就是再多的苦，香莲也愿意承受。进京赶考，所费不赀。你家境如此清寒，又是如何筹得进京的盘缠？父家那1亩3分地，让我出售，再加上父老乡亲的接济，勉强可以凑足盘缠。话虽如此，你一家人又如何为生呢？幸亏邻里帮衬，让香莲在各家帮佣，所得的还可以糊口度日。然而你在公堂之上曾说，公婆是活活饿死，又待怎讲？香莲夫婿进京赶考不到3个月，家乡突遭大旱灾荒，乡亲们自身都难保，自然无庸可帮，无钱可用。我好饿。
好饿。先别急，让爷爷先吃。来，爹。娘。好。来，冬妹。春哥，吃吧。娘，又是粥，我想吃饭。来，春哥，喝粥跟吃饭没有两样。春哥乖，不要闹了，快点喝啊！娘，我不想喝粥，我想吃饭。哎呀，这孩子怎么这么淘气，一点都不懂事儿。哎，太可惜了。哎呀，你看看，春哥，你不可以浪费粮食。我们家里有粥吃就不错了，有些人家连粥都吃不上呢。你不要闹了，快点喝啊！那已经倒到桌上了，我怎么吃啊？你这孩子！来，那碗给爷爷喝，爷爷这碗给你喝啊。爹。哎呀，这小孩子懂什么？不要生气了哈，我喝不也一样吗？来，吃菜，来吃啊，你也吃。哎，小莲，你自己怎么不喝呀？爹，我不饿，等你们吃完了我再吃。我先回厨房收拾一下，你们慢慢吃啊。小莲，爹娘，你们来这里干什么？哼，来看看我们陈家的媳妇儿在吃什么好吃的。爹，我没有，还说没有？那你背后藏的是什么？爹，我们老两口不吃，那也就算了。可是孩子这么小，你为什么不给他们吃饱呢？是啊，你这做娘的，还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吗？一个人躲在厨房里吃，你能吃得安心呢？爹，我来，让我看看。爹，这是什么呀？拿过来。你就吃这个，香莲。这是米糠啊，香莲，你爹娘，家里实在是什么都没有了，就剩下那半锅粥。香莲，爹娘年纪大了，春哥和冬妹不能挨饿，媳妇儿年轻，还能顶得住。香莲，是我们错怪你了啊，也是我们把你给拖累了。要是没有我们二老，你和孩子
还是勉强的能够活下去的。香莲，以后你就别再照顾我们二老了。是啊。不，爹，媳妇儿既然嫁到陈家，生是陈家的人，死是陈家的鬼。只要媳妇儿还有一口气在，媳妇儿一定会全力以赴侍奉两位老人家。香莲，是梅，她总有一天会回来的。是啊，是。她永远都不能忘记你对陈家所做的牺牲啊。爹，您别这么说，这都是媳妇儿应尽的本分，媳妇儿心甘情愿。只希望两位老人家能够平平安安的度过晚年，媳妇儿就心满意足了。香莲，香莲，乖，娘，春哥儿，爷爷奶奶呢？爷爷奶奶上山去了。爷爷说我和冬妹要好好照顾娘。他们什么时候上山的？他们去了好一会儿。春哥，你照顾妹妹，娘马上回来。爹，娘，爹，哎，这位大哥，你看见我爹和娘了吗？没有。爹，娘，爹，娘，爹，哎呀！两位老人就是为了让两个孩子能够多吃一口粮食，他们竟然选择了自尽这条路。天底下竟然有如此惨绝人寰之事！天地不仁，以万物为刍狗。两位老人家为了孙儿费尽苦心，却不知反倒让家人背负了永远也无法弥补的伤痛。幸亏家乡父老照顾，香莲才得以将两位老人家的后事料理完毕。且住，这些事难道那陈世美全不知道？香莲夫婿进京赶考之后，便音信全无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通知他。
如此说来，他高中状元之后，也没有派人回乡报喜，通知家人。是，乡亲们全都不知道他中了状元。大人，这倒是有违常情。就算陈世美没有差人返乡，科场也该在发榜之后通知原籍才是。不错。既然不知那陈世美在何处，你又怎会得知他高中了状元，而且被公主招为驸马？回报大人，跟他一同进京复考的有位同乡举子，落榜之后回到村里说出此事，香莲才带着儿女们来京寻夫的。你前往驸马府寻夫之时，可曾与那陈世美见到面？没有，他们驸马府的人根本就不让我们母子进去。他们说驸马根本就不认识我们，还把我们赶了出来。包大人，香莲实在是走投无路了，所以才来找包大人，向包大人申冤呐！本府明白了，秦香莲，本府自会向泸州查证。过几天，你村中地保来京之后，本府自会有所决断。你且先回房照顾儿女去吧。是，多谢包大人，香莲告退。听他之言，恐怕其中尚有许多交代不清之处。不错，科举发榜返乡报喜，乃是行之已久的惯例，断全无音讯之理。这一点的确有待查明。一定是那陈世美贪图荣华富贵，抛弃糟糠之妻，才不肯把高中状元之事回报家乡。长忽未有所不知，进士及第，即使本人不报，朝廷也必须通报原籍，或是造册报考的地方官府，断无音讯全无、无人知晓之事啊。可是秦香莲的家乡的确没有接到发榜高中的通知啊。还有一个可能，在驸马府中的陈世美，不是秦香莲口中的夫婿陈世美。大人，怎么会有这种事？很简单，每当大比之期，全国报考的举子何其之多，同名同姓的也不乏其人。倘若陈驸马根本不是来自舒城县陈家村，那么自然与秦香莲之夫不是同一个人。但秦香莲并未与他见面，不能排除有此可能。大人，此事要该如何追查呢？这也不难，一般读书人经过了乡试，取得了秀才的功名之后，才能报考举人，在州府中举以后，才能进京参加科举报考进士。所以，只要调出报考学籍，便可知道两个陈世美到底是不是同一个人。大人，是否要马上追查？当然要查，不过却不可张扬。毕竟
那陈世美贵为驸马之尊。本府记得，王丞相正是该科主考，又是宰辅之权，在本府与他商议过之后，再做定夺。如今，倒希望那驸马不是秦香莲的丈夫，否则对他们母子来说，太过残忍了。然而，若他真是那不孝父母，抛弃妻子，欺君罔上的陈世美，本府也绝不会将他轻易饶过。御医，公主到底得的什么病？你可曾为她开立药方医治啊？启禀驸马，公主根本就没有生病。没有病？那公主为何整日精神不济，浑身不适？你确实诊断清楚了？回驸马，公主非但没有生病，而且还要恭喜驸马了。御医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恭喜驸马爷，贺喜驸马爷，公主已有了身孕了。啊，公主的确已有了3个月的身孕，驸马不用担心。好极了，本宫有赏。文明，奴婢在。替本宫打赏，顺道送御医回府。是。多谢驸马爷。哎，多谢御医。请。公主，公主怎么起来了？方才御医说，恭喜驸马了。哎，公主，你们退下吧。是。公主啊，你现在已经有身孕了，不要随便走动，以免动了胎气。瞧你说的，好像你真的懂怎么去照顾胎儿一样。别忘了，你可是第一次做爹哦。哎呦，你看这小孩真好玩，睡得呼呼的。哎呦，真好，你看。太乖了，真乖！哎呦，长得真好！哎呦，哎呦，世美。哦，我抱小孩出去走走，你们夫妻俩说说话啊，说说话。哎呦，乖孩子啊！快点。你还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我是生孩子，又不是生病。娘终于抱孙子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我从来没有看见她这么开心过。老人家望孙心切，幸好我生的是个儿子。不然，我就真成了你们陈家的罪人了。可千万别这么说，不管你生男孩还是女孩，都是我们的心肝宝贝，我都喜欢。你当然不在乎了，可是我看得出，2位老人家还是希望生的是男丁。我总算没有让他们失望啊。不，香莲。你为我们陈家已经付出太多太多了，爹娘永远都不会对你失望的。我们陈家之所以会有今天，
完全都是你的功劳。世美，我是你的妻子，是陈家的媳妇，我做什么都是应该的，而且我也没有做什么呀。不，都是因为你，我才能从一个放羊的农家孩子变成一个读书人。你才嫁进我们陈家，我就考中了秀才。教书的日子虽然清淡，但总也能衣食无忧啊。这都是你为我们陈家做的事。那都是你自己爱读书肯上进。那也是因为你的信心和鼓励。香莲，我们现在有了春哥，我答应你，我一定会考中举人，参加朝廷科考，至少要及第进士，才能报答你对我们陈家的恩情。世美，你不要这么说。自从我嫁给你之后，我们就是一体的，所有的荣辱都要共同去承担。我只希望你能为自己而努力，高中举人，进士及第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一定会做到。其实我现在最想知道的，就是你初为人父，心里究竟是什么感觉？驸马，驸马，你在胡想什么？快点回答我的问题呀！公主是问我，我是问你，初为人父，心里究竟是什么感觉？不瞒公主，此刻的心境是又欣喜又惶恐。欣喜的是香火得以传续，惶恐的是为人父的这责任也就随之而来了。我想也是如此，只可惜你一个亲人也没有，既不能分享你的喜悦，也无人分担你的责任。公主就是我的亲人，这个孩子永远也不用担心无人照顾，无人关怀。这个孩子一定能够快乐的成长茁壮。对，我们要让他过着无忧无虑、饱受关爱的日子，也可以弥补你无父无母的悲惨童年。冬妹怎么了？做梦了是不是？啊，不怕，娘在呢，娘在呢啊！春哥，你怎么不睡啊？爹真的住在那个大房子里吗？对，他就住在里面。那他知道我们来找他吗？他知道。那他真的不要我们了？春哥，不要哭，
娘已经求包大人了，包大人一定会让爹回到我们身边的。春哥要有耐心，知道吗？那爹还不认我们吗？那是不是我们就可以回家了？春哥，娘，爹不认我们没关系，回家以后春哥会好好照顾娘的。爹不在，我们还是会过得好好的。娘，春哥不要难过，娘说过，包大人一定会让爹回到我们身边的。以后我们一家人永远在一起，再也不分开。娘不要哭，娘不要难过。好，娘不哭娘不哭了，春哥也不哭，好不好？春哥不怕啊。本府已修书一封，你二人前往泸州府交与孙大人亲阅，他自会交代书呈现，命陈家村地保随你们一同返回京城，快去快回，不得有误。属下遵命。大人，将陈世美的学籍资料调出来查阅，便可知道与秦香莲所说是否同为一人，又何须千里迢迢将地保招来对证呢？秦香莲所说不过是片面之词，唯有地保当面与驸马对质，方可判定是真是假。此事涉及皇亲国戚，稍有不慎便会遭人非议，自是不可为贪图方便而掉以轻心啊。是，大人说的是。大人，学生已将今日秦香莲所说记录成案。倘若如果驸马是秦香莲之夫，大人日后追查此案之时，也好作为参考。公孙先生，这诉状回大人，学生私自做主，替秦香莲拟好了一份正式的诉状，也好作为日后的呈堂证供。公孙先生倒是有心啊。大人是认为学生不应该自作主张？不，本府只是好奇罢了。那秦香莲既然也曾读书识字，为何不自己书写诉状？即使不能，也可委托宋师代笔，又何须劳公孙先生费心呢？大人，秦香莲虽然读书识字，却对文案刀笔毫不熟悉。前来府衙告状申冤之前，也曾想央请宋师代笔，无奈却无人肯写，也无人敢写。哦，这却为何？只因听说是状告驸马爷，所以没有人想惹祸上身。人人皆怕得罪权贵，也是在所难免啊。只是如此一来，那些含冤负屈之人，恐怕
更难有洗冤之日了。是，学生也是这样的想法，只是学生未征得大人同意就私自做主，尚请大人莫要责怪。不，你是为了助人，本府又岂有怪罪之理呀？不过，那秦香莲前来府衙击鼓鸣冤之事，想必已传遍了京城。对此案来说，有害而无益呀。大人是担心驸马爷对此会有所反应。不错，不论驸马是哪一个陈世美，皆会因此而有所不满，或是心生警惕。也罢，明日本府拜见过王丞相之后，就去一趟驸马府吧。大人，贸然前往恐怕并不适宜。不，本府主动前往更加合宜。一则并无掩盖教室之必要，再则可以借此试探驸马的反应，也好作为查案的参考。是，大人明鉴。大人，展护卫要见本府有事，属下担心八王爷的安全。你是担心那夜闯王府之人今晚会再去？大人，请让属下前去王府，暗中保护王爷，防患未然。八王爷不是要大人不要再管此案的吗？八王爷的用意为何，本府虽然不清楚，然而展护卫的顾虑也不无道理。只是展护卫若是前去，岂不明显违背了八王爷的令语吗？大人放心，属下已跟王府的卫士做过了沟通，为了保护王爷，他们也愿意与属下配合。属下只是在王府之内暗中监视，若情非得已，属下不会现身。八王爷也不可能知道属下还在追查此案。如此一来，既可以保护八王爷的安全，又不会违背八王爷的令语，那就有劳展护卫辛苦一趟了。是，属下马上就去。大人认为，那夜闯王府之人，真的还会再去吗？有备无患总是好些，毕竟八王爷的安危要紧啊。参见王爷。有贼人闯进了本王的书房。是。你不是王府的人，你怎么知道？因为他们不会有这种武功。你也不是一般的贼。这话什么意思？贼是来偷东西，你却来送东西。方才你不是把带来的东西放到王爷的书房里？你一直在偷看。我没有偷看，我是在监视你。要是八王爷在书房之内，我根本不会让你进去。你究竟是什么人？展昭。南侠展昭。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来王府干什么？我不会告诉你。既然你不告诉我，我又岂能让你走？
咦，怎么样，骑不动了吧？看你以后还敢不敢瞧不起我们女人？哎，你干嘛这么看着我呀？巾帼不让须眉，明珠岂容蒙尘。白灵，没想到在这马帮之中，有你这样的奇女子啊！马帮有什么不好吗？我们买马卖马是正当生意，何况将本求利更是理所应当。要不然你堂堂朝廷的八王爷，怎么会到我们马帮来挑选军马呢？马匹的买卖尽在马帮掌握之中。我为朝廷军备买马，自然要来马帮。白大当家的肯平价卖马，已经算是为朝廷效力，我又岂能有看不起马帮之心呢？我爹是看你忠厚老实，不像一般官僚那样嚣张跋扈、倨傲无礼，否则又怎肯把你留在马帮，精挑细选，把最好的马匹让给你？你爹的情谊我敏感五内，尤其这段时日能够与你朝夕相处，更是让我终身难忘。刚说你忠厚老实，你就轻佻起来了。若不是我爹让我招呼你，我才不理你呢。喂，你怎么又在那犯傻了？巧笑倩兮，美目盼兮，望之犹如天上，焉知尚在人间。此情此景，如诗如画，似梦似幻，怎不叫人心猿意马，忘情而神驰呢？我才不跟你转文呢！你这些话言不由衷，都是骗人的。不，我所说的话字字由衷，句句肺腑。此时此景，你骑在马上，就像是一幅画。你不是被称作书画双绝吗？那就把我画下来吧。好，我就为你画上一幅马上英雄。我才不会老老实实的坐在马上让你作画呢！哼，用不着。你的一举一动，一颦一笑，全都深印在我的脑海之中。我就是闭上双眼，也能将你画得惟妙惟肖。热时十里亭，那江湖人是一名女子，是一名非常年轻的女子，而且武功确实不错。展虎伟确信她没有加害八王爷之意，至少经验没有。他潜入八王爷的书房，留下了一幅画像和一封约见的信函。大人，以学生之见，想必那名女子与八王爷渊源颇深，这或许就是八王爷不肯向大人说出实情的真正原因。不错，这其中必定有不足为外人道的苦衷。展护卫，八王爷可曾得知你去了王府？八王爷并不知情，属下刻意回避，而且王府的卫士也愿意配合。对他们而言，王爷的安全高于一切。你还是隐身暗处的好，万一
他们真有加害王爷之意，才能够确保王爷的安全。属下明白，属下明天按随王爷赴约。不过若非必要，还是尽可能不要现身。本府明日前往王丞相府，一则禀明八王爷之事，再则设法查明那陈世美的学籍。公孙先生则留在府中，看顾秦香莲母子，同时将他与陈世美之间的点点滴滴再做深入的探寻。是，学生遵命。卖葫芦嘞，卖小灯笼，卖葫芦嘞。什么？八王爷不让包大人继续追查刺客之身？是，王爷也已向皇上禀奏过此事。王府之中警卫加强，却不准包拯继续再追查。倘若八王爷坚持的话，那么皇上也不好再说些什么。只是八王爷的安危，岂不是更加令人担心了吗？据展护卫分析，那夜闯王府之人似乎无意加害王爷，况且有展护卫暗中保护，料想尚无大碍。有展护卫从旁保护，那老夫就放心了。毕竟八王爷非但是皇室尊长，更是朝中文武百官的表率，无论如何不能有半点差池啊。包拯明白。相爷，包拯今日前来，还想向相爷打听一件事。哦，包大人想打听什么事？尽管说。不知相爷对当今驸马陈世美知道多少？包大人因何有此一问呢？包拯手中有一桩案件，或许与他有关，只是如今尚无定论，不便详述内情，还请相爷见谅。包大人办案呐，总是如此谨慎。也罢，老夫不问原因如何，只要包大人所问，老夫知晓的，定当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多谢相爷。那陈世美科举之时，相爷可是主考官？正是啊，在他高中状元之时啊，也曾前来谢师。此人的文采啊，的确过人呐，有许多精辟的论点，老夫至今记忆犹新呐。不知那陈世美的出身背景，相爷可清楚？当然了，当初太后招他为驸马之时，是八王爷做的大媒，这关乎到皇家的婚嫁大事，老夫岂敢怠慢呢？除却在礼部调阅他的学籍资料，还向他所属的泸州府查询过，确证无误。他可是泸州府舒城县陈家村人士。哦，包大人想必是弄错了吧？他虽然来自泸州府，却是合肥人士，和包大人乃是同乡啊。合肥人？不知道他家中还有些什么人？哎呀，说来也可怜呐，那陈世美啊，无亲无眷，孑然一身，设籍在合肥郊区的白云寺中啊，寄读多年，摸穿铁砚，状元及第。唉，只是可惜呀，无人与他分享这份殊荣啊。据相爷所知，
那陈世美的确并无蹊跷。那当然了，否则怎么能招为东床驸马？莫非包大人所知，并非如此？不，包拯尚不能证实。最好如此啊，否则牵扯上的不但是欺君之罪啊，就连老夫也难脱失察之责。相爷先不必担忧，科举发榜是以大比应考号次为凭，再经由应考号次查出学籍与报考州府。相爷既然是经此查出陈世美的身家背景，想必不会有错。最好是没错，否则必然会引起轩然大波。包大人在查案之时，若能将此事理清，还请立刻知会老夫，也好让老夫释怀呀。是，包拯明白。若有需要，还请相爷助包拯一臂之力。只要有用得着老夫之处，包大人随时开口。多谢相爷。慢点吃啊。好吃吗？来。好吃，好吃。不要急，慢慢吃啊。我好久没吃到肉了。这孩子。叫你慢慢吃，你看噎着了吧？来，喝口汤。孩子们太久没有吃过饱饭了，还请公孙先生不要见笑。稚子何辜，却要遭受天灾的苦难。你一个妇道人家，独立抚养老小，也的确是够辛苦的了。为亲人家眷，何来辛苦二字？碰上灾荒年代，也只能怪自己命苦罢了。只是原来打算，夫婿考上状元之后，一家人可以团圆，衣食无忧。可谁知道，包大人一定会查明此案，还你个公道。不过，在下有些疑问，不知道可否请教？公孙先生，请讲。每逢大比之期，天下举子皆来应考，同名同姓者不乏其人。公孙先生是说，香莲认错了人？就事论事，的确不无可能。不，香莲不会认错的。香莲的那位同乡举子亲眼看到他中了状元之后骑马游京城的。哦，骑马游京城之时，想必已换着状元袍服。再者，围观者众多，又有些距离，难道不会看错？除非那位同乡举子曾经与新科状元对面而谈，否则仍然令人存疑呀。金榜题名的进士都被接往官方安排的住所暂住，那位同乡既然落了榜，自然未能与他见面。可是发榜迄今已经半年，如果香莲的夫婿没有中榜的话，那他应该早回到家乡，也不至于到现在音讯全无啊。
公孙先生，香莲确信那位新科状元当今驸马就是香莲的夫婿陈世美，只是驸马府的人不肯让我与他相见。如果他见到我，他一定会认我们母子的。唉，驸马府不让驸马跟你见面，未必是驸马的意思。包大人已派人前往陈家村接地保进京，届时就可以证实驸马究竟是不是你的夫婿。公孙先生，如果地保到了，就能证明香莲没有说谎。好，你别心急。地保去见驸马，他们没有理由推辞，包大人会妥善安排。京城和泸州府之间，快马疾行不过1、2日，你就安心在这儿等待吧。香莲多谢公孙先生多方照顾。大人回来了。不知王丞相的说法如何？陈驸马的确是泸州人士，然而却不是秦香莲的夫婿。果然是同名同姓。泸州府也已证实无误。此刻，本府反倒不宜前去驸马府试探了。没想到秦香莲真的是认错了人。不过大人，既然他的夫婿落榜了，却为何没有回乡呢？那就不得而知了。大人，可要通知秦香莲，也好让他们母子死心。不，暂且还是让他们住在府中，等陈家村的地保抵京之后再说。好，大人，既然王丞相已经证实了驸马身份，此案理当撤销。难道大人还有疑惑？不错，同名同姓，又同是泸州人士，已属巧合。落榜的陈世美未曾返乡，也令人生疑。最主要的是那秦香莲千里寻夫，满腹悲苦。若是不能让他确认两个陈世美并非同一个人，只怕他永远也无法释怀呀。倘若果真证实不是同一个人，那他的冤屈就将转为无法言喻的失望，对他们母子来说，仍然是痛苦。本府只能助他查明真相，对他心中之苦，却爱莫能助，只有让他自己慢慢平复了。大人已然尽力，自是无需介怀。还是等陈家村的地保到了再说吧。是。展护卫可曾将八王爷的情形回报？展护卫差人回报，说他按随八王爷出城而去，请大人不要替他担心。但愿八王爷平安无事啊。
你倒是挺守时的。你们应该知道，拦不住我。你们都让开！你究竟是何人？约本王来此有何目的？你手上那幅画，你可认得？当然认得。这幅画乃是本王亲手所绘。认得就好。我要你跟我走一趟。你要本王跟你到哪儿去？马帮。你怎么？不会连马帮都忘了吧？你跟白灵是什么关系？你不用问那么多，就凭这一幅画，你去还是不去？好，我去。好，不过只能你一个人去。不，我们要保护王爷安全。不，你们先回府等候。王爷，不必担心，本王相信他不会对本王不利的。可是，这是本王的命令，不得违抗。你这个王爷，威风倒是不小。哼，说这些毫无意义。咱们可以上路了。好，我们骑马去。我知道你会骑马。王爷，你们先回府等候，3、5日之后，本王自会回去。驾！驾！展大人，王爷的安全没有问题，麻烦你转告包大人，王爷的安全我负责。是。欧阳兄，展昭，你我好久不见了。欧阳兄为何挡我去路？我就是不想让你追上他。你知道我追的是何人？大宋朝廷的八王爷，皇上的亲叔叔。既然知道，那就应该明白展某必须保护王爷的安全。他的安全没有问题。话虽如此，可展某非追不可。可是我非拦你不可。欧阳春，为何不挡了？我挡你一阵，足够他们走远了。我敬重你是条汉子，曾经有恩于我，可是如今，展昭，你相信我，我保证他不会伤害八王爷一根汗毛。你凭什么如此有把握？我认识他，他叫白小霜，是前任马帮帮主的外孙女。那又如何？更重要的是，
她是八王爷的亲生女儿。哎，给。贤郎，我看你是养尊处优惯了吧？还不到2个时辰，你就支撑不住了吗？太久没骑马，的确生疏了不少。太久，多久？20年了吗？你20年前你离开马帮之后，就再也没有回去过。你究竟是谁？白灵跟你到底是什么关系？等到了马帮，你就会明白了。你为什么一定要带我去马帮呢？还是那句话，去了你自然就会明白。我们该走了。好，我就跟你去弄个明白。大人，公孙先生何以如此匆忙？八王爷府中卫士来报，那名夜闯王府的女子，把王爷带走了。什么？詹护卫已经暗中跟去，还说那名女子并没有加害王爷的意图，而且是王爷主动随她而去，不许卫士跟随。竟有此事？大王爷理应不会如此轻率才是啊！哎，大人，可要通知各地的官府，或是向圣上禀奏。暂且不要，大王爷想必自有定见。若是惊动了皇上，或是通知了地方官府，只怕反而会引起骚乱。展护卫又怎么说？展护卫要卫士转告大人，八王爷的安全，他会全权处理。那就无妨。本府相信，展护卫不会将八王爷置身险地才是。是。我已经向你保证过，他不会伤害八王爷，你为什么还要跟在他们后面？保护八王爷是包大人指派给我的任务，詹某必须要确保王爷的安全。我说过，她是八王爷的亲生女儿，天底下哪有亲生女儿伤害父亲的道理？难道这你也不相信吗？不是詹某不放心，是八王爷突然冒出来一个来自江湖的亲生女儿，岂不是让人匪夷所思吗？连八王爷都不知道这女儿从何而来。欧阳兄，不管是为了八王爷的安全，或者是解除展某的疑虑，你今天必须把话给我说清楚。这我也不知从何说起。那就从你
为何插手此事开始吧。说起这件事，跟你脱不了关系。怎么会跟我有关？你还记得来我马帮借账册之事？当然记得。要不是欧阳兄仗义相助，包大人又岂能让犯罪之人认罪伏法？可是出借账册却犯了马帮大忌，即使当时我是马帮的大当家，也难向马帮交代。如此说来，是展某连累了欧阳兄。那倒没什么，只是出于我的自愿，所以我只好辞去马帮大当家的职位，而离开马帮。协助包大人办案是我心甘情愿，可是继任人选却十分难找，既要能够服众，还要众望所归，千挑万选，老帮主的外孙女就成了不二人选。你说的就是八王爷的女儿？不错，她叫白小霜，是老帮主女儿白灵所生，性格豪迈，武功也不错，由她接掌马帮，谁也没有异议。既然如此，又怎么会扯上八王爷呢？小霜并不排斥接掌马帮，可是她却提出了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白灵生下小霜就难产而死，再过2天是白灵的忌日，小霜让害死她母亲的人到坟前上香祭拜之后，才肯接掌帮位。害死白灵的人，他指的是八王爷？不错，八王爷并不知道白灵怀了他的孩子，也不知道白灵是因难产而死。这20年来，他从来没有回过马帮，也再也没有见过白灵。原来如此。小霜不会伤害八王爷，又不可能原谅八王爷。至于他会怎么对待八王爷，就没有人知道了。你一个女孩子家，怎么能适应这种荒郊野外的生活呢？不要小看我们女人，尤其别忘了，我是江湖人。怎么，不服气？不，是你刚才说的那句话，我听着耳熟。是吗？听谁说过？白灵。也就是这幅画的主人。你跟白灵到底是什么关系？如果关系不够密切的话，这幅画是绝不可能在你的手中。那么这幅画是怎么到他手里的？你还记不记得？不会忘，恐怕到死我也不会忘怀。怎么样？画的真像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很简单，因为你的影子一直都在我的脑海里。我将这幅画送给你，你会将它永远留在身边吗？我会永远留着它，直到我死的那一天。哎，你才多大年纪？哈，不过肯定到那个时候，我恐怕已不在人世了。哎，你可别这么说，虽然你比我大10几岁，但是你贵为王爷，当然日子过得比我好了。哎，所以我想你一定会长命百岁的。
不，我可不愿应了那句话：“老儿不死，谓之贼呢。”白灵，明天我就要回京了。我知道。是否能够再见？我们是否能够再碰面？如今是无法预测的。我也知道。谢谢你，这些日子一直陪伴着我。你为朝廷选购军马，我为马帮招待你，理所当然。夜深了，你该回去休息了。不，我今天想留下来陪你。白灵，我是江湖儿女，不惯矫情作态，可我还是希望你不要看轻我。我永远都不会看轻你。可是，你不希望我留下吗？我当然想。那就好。可是，你知道我早有妻室。我不要任何名分。你也知道，我长于皇家。我不会告诉别人的，我也不会让你令皇室蒙羞。白灵，我是一个敢爱敢恨的女子，从不矫情。我要留下，是因为我真的想留下。我不知道以后我们还有没有机会再见面了，但是我永远会记住今晚这一刻。白灵，他也曾说过，除非他死了，否则这幅画永远都不会离开他的身边。可是，在你离开马帮，回到京城之后，不到1年他就死了。我知道，当时马帮也曾派人来通知我，可是当时京城中也正好发生了一件大事情。没有什么事大到你连他的葬礼都不能去参加。这关系到我赵家家族血印存续、大宋江山正势的问题，事关重大。当时我不能告诉任何人，如今我也不会对任何人说。那之后呢？办完了你所谓的大事之后，你为什么都没有到他的坟前去上炷香？时过境迁，我已经不能再去。如今，我正试着把这段往事给忘了。你也的确是忘了。不，我没有忘。你不要再说了。天下乌鸦一般黑，所有的男人都一样，喜新厌旧，薄情寡义。
这件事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怎么会认识白灵这个人？你跟马帮有什么关系？我已经说过，等你到了马帮，你自然就会明白。在这之前，我是不会告诉你。也罢，到了马帮再说吧。你不用着急，等到了马帮再说。这一路上，就让他们父女俩相处一下。虽然说白小霜不会伤害八王爷，可是万一他把白灵之死归咎于王爷，万一动起手来，伤了王爷，岂不是难以弥补？小霜虽然个性倔强，以我对她的了解，她绝不会做出像你说的那种情形。你只是希望他帮你接替马帮，你对他的为人心性又了解多少？相信我，普天之下，除了他外公之外，我是他最亲近的人。你和他竟有如此渊源？他的母亲白灵，曾经是我的未婚妻子。你这是干什么？公孙先生，我只是想帮忙打扫一下。啊，府中自有负责清洁的杂役，你何必亲自动手呢？香莲承蒙包大人收留，又肯为香莲做主，香莲实在无以为报，只好……不，为民伸冤，解民急难，乃是包大人的职责所在，你实在不必如此了。公孙先生，这是香莲唯一能做的。公孙先生，包大人是否查出了什么？不，还没有。公孙先生，你们回来了。大叔，香莲，真的是你，大叔为你担心死了。大叔，师妹不肯认我们，大叔你一定要帮帮我，大叔你要帮帮我呀，大叔。